看着陈哥手里的信封，手上力道慢慢减少。你这么年轻，干点什么不好？何必活得那么累呢？徐叔，我知道你是为我好，可这恐怖屋对我来说意义不同，算是我父母留给我的一个念想。陈哥声音低沉，似乎不想让更多的人听到陈哥父母的事情。中年人作为乐园管理员一清二楚，他没有回话。过了几秒钟，轻叹一口气，软下心来，我多少能理解你的想法，行吧，我尽量再帮你拖几个星期。谢徐叔，别谢我，你还是用点心，把鬼屋的门票多卖出去一些，送走乐园管理员。陈哥直接回到了鬼屋里，开始重复每天的工作，检查器材损耗，维护道具，打扫卫生。修理间里的人造血浆快用完了，得再购买一批。这条通道往里倾斜一下，或许能更好的卡住游客视角盲区。人偶让抓破了，要补一补。擦，我这装的公益灯呢？被谁偷走了？外人眼中他是恐怖屋老板，也算是个自主创业的有为青年，实际上这背后的辛酸只有他自己知道。鬼屋算是一种恐怖消费，在恐怖环境里，人的肌肉和精神会高度紧张，一旦得到释放就如同按摩一样，这种方式在短时间内能让人产生一种满足感。同时鬼屋也是种一次性消费，市面上很多鬼屋都采用在各城市流动的方式，不断吸纳新的游客来参观。像陈哥这样固定在某个地方的鬼屋，除非拥有特别大的名气，能吸引人慕名而来，否则都坚持不了太久。他能一个人支撑这么长时间，已经很不容易了。拖着被抓烂的人偶，陈哥进入修理间。他大学学的是玩具设计与制造专业，鬼屋里的人偶和机关很多都是他自己设计的，修补过程复杂单调，需要将人偶表皮缝合，重新上色做旧，差点血浆。我记得阁楼上还有存货。鬼屋分3层，1、2层用来布置恐怖场景，3楼则是杂物间。推开满是灰尘的木门，阁楼内堆满了各种被淘汰的器材，其中大部分都是他父母经营鬼屋时留下的，睹物思人，所以陈哥很少来这里，一晃都过去了大半年。看着熟悉的种种器材，陈哥想起了自己的童年，那时候他们经营的还是流动鬼屋，父母带着他各个城市到处跑，有时候小夫妻2个人忙了，就把陈哥一个人扔到后台，和各种鬼怪道具为伴。从小开始培养，这也导致陈哥的胆子很大，毕竟在同龄人玩字母拼图的时候，他已经抱着人头模型开始到处跑了。都是回忆啊，不知不觉陈哥又走到了存放父母遗物的木箱旁边，里面放着一个粗糙的布偶和一个漆黑的手机。布偶是陈哥小时候做的第一件玩具，手机他则全无印象。这2样东西是警方在郊区一个废弃医院里找到的。至于陈哥的父母为何会在深夜前往那里，没人知道原因。都过去这么久了，你们到底在哪？陈哥抱起布偶，捏了捏他的脸，轻轻叹了口气，我还是赶紧找人造血浆吧，如果